蒋万市长刚刚的说法是，我相信他会负责，但是我对于他这样子的回应，我有点失望，因为他只是来厘清说，这个建商在开挖之前，他们来做的这个勘查是无损林、无磷损的状况。但是问题是呢，我们也知道说，今天这些住户就是因为这个家里面的这个裂缝、裂痕越来越大，甚至还有渗水跟漏水的情形，所以才会向台北市政府来陈情啊。那这个时间的先后，究竟是我们台北市政府在掩饰太平，还是居民他们自己不小心把时间给弄错了？但是我相信哦，这个居民不会没有事情就要来开这个协调会哦，因为我早在几个月之前就听这个阿姨们住在这里的这些居民说，他们的家裂缝越来越大。那你们也知道说，这个房子渗水漏水是让人家最痛苦的。还有甚至有民众跟我说，他家里已经漏水将近要这个半年了哦，就是因为这个附近的这工地在开挖的关系，所以怎么会说我们台北市政府、我们都发局来勘查的时候还没有开挖，所以怎么会有损林呢？那么我们也要在这边问一下，那究竟，所以蒋市长的说法其实就是在质疑我们的居民说，那这个你们的这个裂缝，那我们也不懂是那裂缝从何而来呢？哦，今天就是有而且这个居民哦，他其实早在几个大概三四个月前就有跟我说，他们家里开始出现大小不一的这个裂缝，但是当时候我说要来开协调会，我要来勘查，他们还很有信心的告诉我说没关系，他们先找台北市政府，等台北市政府不处理不负责的时候再来找我。结果找我的时候就是拿着这一纸公文跟我投诉，这是官商勾结，草菅人命。我相信民众不会说谎，家里就是开始出现状况了，才会想要找市府，市府找不到，或者是找市府没有用，才会来找民意代表。所以我其实说真的不止来三次了，就是因为他们一直告诉我说有这个建商到他家补这个水泥，然后来这个打针来抓漏，居民也相信建商的诚意，所以今天大家才会这个建商以拖代变。那么居民也会刚开始是对这个建商是有信心的，觉得说让他们来抓漏，让他们来缝补，但是今天已经严重到这个家门没有办法开合了甚至这个影片昨天这个住户开始在换，想办法换他们家的这个大门，因为没有办法开关啊，那这个门的栏杆也已经很严重的一个弯曲了啊。所以说我觉得我刚听到市长这样的说法我很难过，如果说当时候还没有开挖，那么裂痕从何而来啊？所以我觉得请蒋市长还是去厘清一下。那我们也相信大家都是民选出来的，我们都相信这个居民他们的投诉，这些婆婆妈妈不会没有事就一直狂澄清，真的他们一开始都相信台北市政府，所以也才会拖了这么久。那市政府怎么会告诉我们说当时候还没有开挖，所以没有损林啊？这个说法我听了，我相信居民都会感到很难过。而且刚刚有民众跟我说，他们只被安置到今天，然后明天之后不晓得要住哪里。我认为这样子太离谱了。我相信这个建商跟市政府都会担起这个安置的责任，但是这个沟通的桥梁一定要做好，不要让居民今天他已经被安置了，然后还要担心说明天要安置到哪里。所以这个安置的计划一定要想办法赶快做好。那居民家里这个重建计划，也要请台北市政府赶快在最短的时间赶快来做好。那昨天有这个很多的这个长辈打电话给我，睡不着，很恐慌，甚至昨天半夜才有人跟我说，他到了这个安置的旅馆才开始在掉眼泪，知道要害怕。那这个长辈们也很担心说这个家里面的存款啊、财产啊怎么办啊，担心会不见啊。那要上班的民众今天就拿不到公司的资料啊，他要上班也找不到这个要上班的这个他们的这个文件，包括今天我要给所有的记者的这些这个公文也都是这个电子版的哈，所以他们想要回到家里去找公文，过去跟台北市政府有关的这公文现在也找不到，
所以说有太多东西都在这个倾斜的这个房子里面。我们也希望说台北市政府赶快确认好这个现场是安全是无虞的，让居民赶快回去拿他们的东西。那在这边我还要再拜托，也要再次呼吁我们的建商应该要担起企业的责任跟良心，务必哦要这个负起这个重建家园的这个重责大任，因为这个企业是良心，这个房子里面住的每一个都是人命啊。建商有来跟居民这个沟通过了吗？从昨天事发到现在没有，其实之前就没有了，之前只派几个这个工人到家里面去这个缝缝补补的，所以我才会说是以拖代变。那昨天我们办公室也接到这个建商哦，有表达说他们会来协助居民的重建。那我相信建商应该要说到做到，不要骗我。在两个多月前，我们不断的反映，所以这个建设公司，他们的监工单位请了这台北市某家的技师工会，过了一段时间，居然给我们每一户发了一个函，说不影响结构。显然的，我们大胆的假设，这个就是建设公司跟技师工会不负责任，而且我们认为有勾串，就来欺骗欺瞒我们的住户，才会造成今天这种非常啊，这个老百姓的财产生命受到非常大的危害，是我们不能接受的。想问一下，从去年八月开始工地来之后，就陆陆续续有出现哪些状况非常的异常？哦 ，OK， 从顺德府开始，开挖的时候，但是我觉得他们顺德府施工还算严谨，但是每次开挖，我们房子都有震动，在做连续壁的前后，我们房子开始倾斜。因为你连续壁它不是整片做，它是一片一片，大约是3-4米一片一片做。它这样做的话，做好的地方它那个土质不会这样互相的串流，但是没有做的地方它就会啊，你那边开挖了，基地开挖了，我们其他地方的有现住户的房子因为受压力的关系，自然的就会下陷倾斜。西塔一开工，我们状况就严重。原来我们浴室的水是向西，现在呢，浴室的水向北。那么这基泰跟圣德福同时施工之下，我们浴室的水啊，不像那个漏水孔流。向哪个方向呢？向西北方流，就表示啊，那个水啊出不去了。在整个房子的结构上面有听到任何怪异的声音吗？哦，每天都会听到。我们的房子已经被崩，就是我们六楼的隔间有用砖块砌的，有崩塌过。那崩塌过以后呢，这个圣德福就来用轻隔间。把我们的崩塌的地方拿掉以后，我们跟3号之间那个墙啊，就用轻隔间隔起来。但是隔起来以后，仍然的那里面还有一些砖块的剥落，经常听到。哎，大概的情况是这样。如果有这样的一个就是做瓷砖掉落或者是龟裂的部分的话，我们有跟市府来做反应吗？哦，不断的反应，我们当然有反应。但是总是慢半拍吧，要我前几我在一个礼拜以前，我带到另外一个住户，我们亲自到建管处的建设科找一位江姓的科员，对他很诚恳，他跟我们讲，你们找的这个机，你们是这个建设公司找的技师工会，这个有问题。他也不是讲有问题，你们最好自己再去请第三方，再找一家建设，再找一家技师工会来鉴定究竟这个责任的归属如何。我们准备后天开会，我们要找新的这个土木技师工会再来鉴定责任。但是现在不必
早了，现在状况摆明了就是这样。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